Xu Guangsheng, a Taiwan compatriot from Taipei, seeks business opportunities in the high-tech industry in East China's Xiamen City. In 2018, Xu established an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development association in Taiwan. He came to the Chinese mainland and finally decided to land his projects in Xiamen in 2019. 在大陆有很大的优势来从事人工智能发展，主要是第一个，它市场够大；第二个，它的数据量够大。那这个两点呢，就取决于人工智能呢在市场应用级别上面的这个发展的速度所以我想这个是大陆非常好的优势。再加上有更多的这样的人工智能的人才投入到这个市场来的时候，我想这些加成下，我看起来中国大陆的人工智能市场其实应该是全球目前发展速度最快、最多元的一个市场。确实，大陆对台湾的青年创业呢，有着天然的一些优势哈，就包括讲政策很好，然后市场很大。那我之所以选择厦门呢，是厦门在这个部分呢，又是这个领先的部分，提供了多元的这个优惠政策，所以让我们很多台青来到这里呢，在做创业的时候负担相对会低很多。